王爷，我知道我犯了多大的罪。王爷给过我机会，但我没有说实话。沈家伤他、害他，而这些无妄之灾，都只因他与我的婚姻而起。你这个替嫁的罪女，你已经连累了王爷了，死到临头还想再连累一个人吗？周瑜，我一定要把秀可救回来。她毕竟只是一个女人，她是我要守护的家人。王爷，从相遇开始，你已经救了我太多次，这一次换我来救你。公主，我只能送你到这里了，好好活着。饕餮，不要回头。到底是你太蠢，还是我太蠢？左圣旨，根本不明白什么叫爱。不明白的是你们，我才是那个最爱你的人。我在王府里得到过世界上最强大，也是最温暖的力量，是王爷给我的爱，你这辈子都得不到。得不到的人，就是要毁了他。沈可以。